天母蒙迪索在距离里程大概剩下20几K 左右，跟我说他现在受不了了。耶、yeah, ，我们今天久违的赛事、欸，很久没参加比赛，会不会紧张？超级紧张。上一场比赛什么时候？你有印象吗？那个美利达经典版 K。哇，那有点久了，已经从4月，现在已经8月了，4个月前。Yes. 我们今天人来到石门水库。就来参加，算是也是我们同为同行 YouTuber 一轮举办的石门水库的环湖一轮杯。Yeah. 那今天的里程我觉得算是蛮有挑战的，总共是75公里，而且爬升呢是1200公尺，所以这条路线我觉得算是蛮有挑战。但我看你最近其实自己训练的算蛮积极的，要不要跟大家分享一下？有看我 IG， 追踪我 IG 的人都知道，我最近练得可勤了。我最近都不会找你，也不需要你催促，我自己去练。就是练比较那个频率比较高啦，然后不要打赢棒球打赢我就开始这边拽起来好不好？不会，今天这个脚踏车算是我还是有把握一点。等一下的路线呢，一出发听说是有点上坡啦，但我觉得考验也算是还蛮有挑战的。对啊，因为爬升真的很多，这是我罩门，真的觉得很害怕。所以等一下出发呢，我会先稍微陪你一段，但是大概上坡过一段之后呢，我就会开始骑自己的，对，就后面要靠你自己努力啦，好不好？我觉得你没有在旁边，我比较能放得开骑。哎、欸，哪里狗呢？我今天已经慢慢把那个路线都输到车表了，等一下你也不用担心骑不见了。谢谢你。好了，那我们话不多说，已经准备开始了，我们就去前面、啊、准备出发吧。Yes， go go go。你今天的目标是什么？我今天的目标，因为其实是第一次骑这么大圈，对，所以我的目标就是抓2个半小时、3个小时内完成。OK， 我有点疯狂说2个小时，但是应该会跟你差不多。2个小时骑完，问题是我也会一起排，还有从来没有在这边骑过，说对，我就不知道路线如何走。Okay.加油！还有刚好你的朋友周天万将 ，Van Diesel， 周天万将陪我老婆一起看他到差五零零片，哇，厉害！万将在我的 Big TV 有看到他，哦，现在有点。加油加油加油！刚刚小贝跟我说，他昨天才看了天府峰地所的影片，挑战五岭，所以今天他非常兴奋，要挑战2个小时完成。超级快，希望我等一下可以看到他车尾灯。我们要往起点移动，出发。看我身边全部都是 YouTuber 朋友，辛苦的一轮主办，超厉害。旁边还有 Cindy， 还有李四，旁边还有小贝，加油！就是很简单，这一轮游戏很简单，大家一切都很简单，加油喽！还有天母蒙迪索。出发啦！我要先带蒙迪索一段。加油！加油！走，第三名，小贝 ，Go Go Go Go！ 小贝 ，Go Go Go！ 哇！太快了，差点追不上。我看应该有600瓦。稍微认真，哎，至少是个进步，对，可以的。有没有觉得很想辞职？这间公司太累了，这间公司不只要付出。我应征的时候没有这样啊，我不知道要这样。恭喜你完成坡顶的挑战，看到我们左边。石门水库坝顶已经到了，接下来应该开始轻松一点了，可以哦。我们刚刚已经完成第一个挑战，大概3公里爬坡，大概应该100多而已吧。但之前上一次我们来的时候，天府峰地所是喘到不行用走的，看他现在竟然可以跟上，不错嘛。看起来后面应该不用陪你了吧？你赶快走吧。
好喘哦。跟我上次来测车表的时候，一开始那个很陡的斜坡，更改路线，所以今天上来比较没那么吃力。虽然现在骑到这，还是很喘，讲不出话来。我们上一次其实有跟他来骑过这一段，我们上次来参加车表的发表会就是骑这整条。上一次其实要感谢伊爸陪他骑完这一段上坡，但他上一次可以骑完，这次体重变轻加上体能变强的情况，我相信他应该轻松吧。现在已经骑了10公里了，前面这段应该是爬坡比较多的一段，希望他可以在关门点之前到达25K 的莱尔富。好，继续往前。嗨。Hello， 贝嫂，加油加油！对啊，小贝好。我刚才看你的影片。有，我有听他说你在看我冯迪所挑战五岭的影片。对。那好厉害，你们好厉害。小贝也很快，我刚一开始跟他冲一小段，一下就不见了，太强！他今天要拼3个小时内，是2个小时，难怪一出发看不见人。还要爆发力。加油加油！我们继续前进。我们的水蜜桃妹妹到了，很丑的水蜜桃，又来到脚板山了。等一下，我先来去买一杯水蜜桃冰沙休息一下。特别好喝，你知道今天一轮杯特地安排经过了脚板山，就是为了让我们可以停下来喝杯水蜜桃冰沙再继续出发。嗯，这个天气就是要喝一杯这种凉爽的冰沙。刚骑到我附近的车友都给我不见了，看来他们应该也是折返回去买一杯水蜜桃冰沙了。现在已经骑了大概快35公里了，这个路线真的是蛮舒服的，因为都骑在水库的附近，环潭环湖，所以骑起来其实真的是蛮棒的路线。而且上坡完都是一段蛮长的下坡，再配上一杯水蜜桃冰沙，嗯，第一次比赛有这么爽的。喝完了水蜜桃冰沙，全身突然充满了力气。今天也是我第一次骑这个罗马公路，其实路线没有想象中这么的舒服，我讲的舒服是它的坡度，因为其实在刚开始的时候，大概维持了应该有3-4公里的上坡，然后就接下来就接续一段下坡的休息。但我刚刚骑一骑，问到旁边的车友说，这罗马公路我第一次骑，他说 Jerry 你要来破 PB 了吗？我说没有，我第一次。然后我就问他说，这路线多长多陡，
他就跟我说，罗马公路哦，就10公里啊，然后都是上坡。我听到差点脸垮下来，也太累了吧，罗马公路。难怪大家都说这一段是最硬的。但我记得全段的赛事路线在后面会是蛮长的一段缓下坡，所以比较期待坚持完前面半程之后，后面应该就比较舒服了。真不知道现在我们的天母峰迪索状况如何。接下来车表跟我说又是3.5公里，爬升是170公尺，哇，爬坡不断啊。果然一轮半的赛事就是非常的精实，怕大家骑不够，这路线很有挑战。长段的下坡超级舒服啊，还好前面那一段的上坡辛苦都值得了。目前已经骑到50K 了，应该已经剩下20几公里的路段，希望都是像这样缓缓的下坡回到终点了。谢谢。对啊，还是还有仙草。还有仙草，有仙草来装一下，这么爽，我这样下坡冲那么快都白费了，全部在这边吃回来。是冲太快了，它的噗还可以聊天哦。哇，集团的冲几块的，因为这边是它的地盘，20几，还有20几公里。不是，我说你现在是20几啊？这么前面吗？对。那还装那么大碗，完蛋了。我们刚骑到50K。路边突然有志工非常热情的请我停下来，想说装个运动饮料再出发。喝了一杯仙草，果然是关西特产，好喝。重点是呢，他跟我说我现在竟然才在20几名的前面名次。哇，听到这边直接兴奋了起来，二话不说把那个仙草还给他之后继续往前追。但我明明就记得我沿路被追了很多，应该没有这么前面啊。没关系，剩下20公里，我们到终点见真章。今天骑了2小时39分，真的是有点辛苦哎。这个路线啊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爬升。哦，我刚骑到后面，不知道看得到，看不看得到？73公里，2小时39分，爬升1200公尺。绕到后面真的有一点辛苦，我到后面一直把拉链拉开，因为真的是有点太热。但这个路线就是有上就有下，所以后半段的赛事几乎都是缓下坡，蛮长的，骑起来真的是蛮舒适的。那第一次参加一轮杯，真的是骑起来非常舒服。我们接下来就好好等待峰迪索，他到底还要多久才会回来？我已经现在是时间
9:07就已经差不多抵达了。我们来看一下他到底要花多久时间才可以到这边。各位观众，刚刚我接到一通真的是非常不幸的电话，天母逢低所在距离里程大概剩下20几K 左右，跟我说他现在受不了了，脚有点不舒服，宣告他的一轮杯挑战失败，所以我们现在驱车前往把他送回来 ，Go Go！ 现在61K， 剩距离终点只剩14公里，我遇到我们的补给车。他们跟我说，他们想要载我上车，是没错啦。我现在大腿呈现一个超级抽筋的状态。你以为我真的会上车吗？没有，我一定要靠实力起玩。这一次长距离一定要靠自己的实力，正常补给，然后正常训练，我一定会正常的进入终点。剩几公里？剩14啦。好，一定 OK 的。Go go！真的很长哎，真的看到这段，刚刚想到那段已经很陡了，这段更陡，应该还有大概12公里，骑起来真的是，可是比起那个罗马公路，我觉得没有那么煎熬。哦，跪上来了，应该开始都下坡了吧？剩最后10公里了，我要一路顺顺的回到终点。所有的人都在迎接我，来跟梁哲瑞说，可是我现在大腿好硬哦，整个很僵硬，没有不行。只是有点要抽，要抽很痛这样。好，上次我们分享的时候开的了，终于讲一下，剩6公里，快到了，我可以吗？你看，他那边对我没信心，叫我上车，我没有抽筋啊。我刚讲大的不爱哟。不会害羞啊，哦就没有，我就可以撑回去没，不会害羞啦，可以嘛，大家都一样啊，大妈都往回去，不会害羞啦，会不会害羞？不会嘛，对啊，蛮厉害的，赞赞，是没拿摆开，抽筋在路边，那个是装死啊，真的吗？装死啊，装死啊。想休息呀？没有啦，是真的不行啦。好，回到水库了，要往终点迈进啊，最后5公里啊。恭喜完赛！今天的完赛时间，我已经回来做完这边上台跟大家聊天，喝咖啡，坐在那边都快睡着了。今天骑多少？大概4:30左右。4:30。今天的路线说真的不是很友善啊。你今天骑起来就是在哪一段是你觉得最有考验的地方？罗马公路啊，中段，大概45K 的时候。OK， 那边是已经觉得快爆掉，那个大腿直接硬掉。
啊，你有吃果胶吗？有。所以吃的还是觉得很辛苦。吃的真的有缓解一点。可是那一段我觉得真的是没有那么友善。我跟他们骑车，我都觉得哎、欸、有点辛苦、欸，因为这段持续上，而且它的上是那种不是很陡，它是温水煮青蛙，就是一直慢慢的、慢慢的，可是你脚就不知不觉完全受不了。就是会慢慢的让你觉得一开始酸麻，后来直接硬掉，然后就骑不动了，直接下来。好了，没关系啊，你今天这样有完成，我觉得算是对我来讲有点出乎意料了，因为我本来讲的觉得你可能应该是骑不完的状态，但是今天75K 爬升1200公尺，我觉得对你来讲真的是非常有挑战，这个甚至比之前去骑美丽达杯的路线还更难，硬一点，对不对？不止一点，是很多点。所以我觉得你骑完就值得鼓励啊！我觉得太虐人了，好变态。可是最近自己有照自己的 tempo 练，我觉得有点进步，小幅进步啦，值得庆幸吧。好啦，我跟你讲，那边有一大票你的粉丝在等你，你赶快去放一放，去跟他们见面一下。我先擦个汗啦。好了，今天我们影片到这边结束哦。我是你的教练杨哲瑞，我的天，我的风笛说，我们就下次影片见喽，拜拜，拜拜。